就是等一下，我们要来，就是把洞洞都填满，就是这个收纳箱里面，收纳盒里面就是很多洞洞，就是像这种细缝啊，它是都会透风出来，因为这边风还蛮强的，像这边都是，都得把它补起来。还有像这种墙角的细缝，然后补起来之后，可能房间就不会这么冷。然后这边也很冷，这边也是很多缝，就是这边就是那种旧的房子，他们可能会在这边摆那种佛坛啊，或者是一些花，或是书法的一些摆饰品。然后这边我是用那个门把它挡起来的，不然这边晚上风好大。它里面就是长这样子，哇，倒了。对，然后像这边其实因为地板有点就是好像随时都会塌的感觉，所以我们就尽量就不会走这边，就是所以这边到时候应该会把它封起来。看，有声音哦，可怕。听到吗？对，所以还蛮危险的。这边的话，我们到时候就把它封起来。然后像上面也是，上面也是，就是很高的地方，然后有这种收纳柜，然后里面不知道看不看得到，里面也是都是细缝，然后还有，看到吗？好像是不知道谁的家，蜘蛛吗？到时候应该也会爬上去，然后把那个给弄掉，不然夏天又是一堆虫。它这个房间就是基本上是没有墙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这边是小屏风，然后这边整个都是窗户，然后到这边都是收纳柜，这边也是收纳柜，都是收纳柜。所以我们床就是只能摆中间，应该目前是这样子吧。这个其实还蛮疗愈的哎，细缝好多啊。终于都用完了，但今天只用了这个，就花了大概一整个下午。对，这边真的超冷的，就是这个细缝都把它埋起来了，然后现在等它干，大概要等一整天吧。然后明天就还要用这边，都要把洞埋起来。就是其实在这边都可以感到就是凉凉的风，是把它关起来。阿姨，大家早安，好久不见。就是现在每天真的是超级忙，就是每天早上起床吃早餐，然后就开始整理家里面，
对，然后就整理完吃午餐，再整理一下，又到晚餐，然后晚上就累得都不想动了，所以其实还蛮少拍影片的。对，对，跟大家说声抱歉。给你看一下，我们家现在大概长什么样子？现在目前还是这样，然后再对剪影片。今天是礼拜天的早上，1月8号礼拜天早上，对，大概是11点53分，快12点。对，我们家现在还是非常非常的乱，就是沙发还没到，不过就是电视可以看了，因为电视之前就是房东好像把一个黑色盒子拿走了，所以我们家就不能看电视，然后现在至少还有个电视可以看。咋的呀？对，其实因为他这边是旧的房子，所以没办法像公寓一样，就是搬进来就可以马上整理好，就很多小细节。像现在，其实也没有很冷，今天算是蛮温暖的，大概是现在是8度、9度。但家里面很冷，就是会吐白烟的那一种，所以我就是依然穿超多，就是里面穿了一件我的睡衣，外面再加了一件就是那个帽棉 T，然后因为最近洗衣机到了嘛，所以我就把我的那个浴袍拿出来，然后脚上呢再盖这种毛毯，真的是超冷的，对。然后反正这样每天就是一直在整理东西、吃东西，就是没有什么休息时间这样子。那就是 vlog，就是也会比较零零碎碎，就是先跟大家说一下。那我先要赶快剪片，因为今天可以的话，我希望今天可以成，就是剪完这样子。我跟大家说一件惨事，就是我可能因为太久没有拍片，然后就是没有注意到我把那个相机的设定在 SNQ 模式，就是快转跟慢动作的那个模式，所以它全部都没有音效，我都快崩溃了。所以，对，还要再可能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只能放音乐，让大家看起来不会那么空虚。现在大概是1点17分，就我们最近就是很想吃干那种日本的冷冻炒饭，听说很好吃，这个牌子，尼奇雷，想试试看，就是只要放到冷冻，只要放到微波就可以了。然后我刚刚发现，原来一包是2人份耶，超便宜，这样子才300多块。然后我们今天先吃这个好了，就是比较基本款，这个是卖最好的。实在太冷了，所以就再准备个番茄蛋花汤。
明。看这超级好吃的，看它是粒粒分明的感觉。今天的午餐，冷冻的炒饭配上番茄大花汤，就这样。いっぱいもらったネギとほうれん草と小松菜、小松菜と里芋、超多だ。南蛮、うん、超可愛的泰犬嗯，好可爱哟、哦！他讲完哪点哪 ？OK， 背，超多毛。Hello， 现在是快七点，所以先来准备晚餐。就是刚刚就是从就是邻居奶奶家，真的拿到超多蔬菜的，就是现摘的菠菜，是嫩菠菜。然后奶奶说就是不用煮，就是直接当沙拉就可以吃，超绿的。然后还有葱。一堆，这个是小松菜，这个超大把的。然后还有这个，其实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哎。奶奶说就是，可以用腌的，加盐巴这样子，然后腌个两天就可以吃了。大家知道这什么菜吗？对，然后还有 一大包的那个日本芋头，我放在外面，那实在太多了。这个是我在、越南店买的辣椒酱，还蛮辣的。完成今天简单的快速晚餐，因为实在太冷了，所以我想吃那个越南泡面。然后这个是邻居送给我们的那个菠菜，然后就可以当沙拉直接吃。然后这边是我的一些小配菜，我太想吃萝卜糕了。就这样子，拍动。大家早安，今天一大早IKEA 就来了，就是我买的沙发，还有
对，沙发超大，还有其他的东西。终于来了，我们等好久啊。那我们现在就要开始组装。我第一次在 IKEA 买大型家具，这全部都要自己组装哎，应该可以吧？可能要花一点时间。买了两张椅子，然后还有一个大沙发，三人坐的。对，我们从现在开始要疯狂组装。现在吃午餐，然后吃完之后呢，就会在这边买东西，就是商场，就是大创跟超市之类的，然后还有药妆店，超方便的。早上 IKEA， 然后就是买一些小锅子，因为我们这边 IH 炉很小，所以想说就是买那种小锅子应该会比较好用。这很可爱，绿色的跟一个小铁锅，然后还有这个是 IKEA 很热门那个，就是蔬菜把蔬菜的水用掉的那个，还有就是防热垫跟这个。这个超可爱的，就是一个人泡茶用的滤网，然后还有一个木质的炒菜用的。然后刚刚去大创也买了好多东西，就是大创真的随便买也好多，买一些就是装这种太白粉用的空罐子，还有这种装砂糖用的小罐子，然后这些都是那种胶带。就是我们要修补墙壁用的时候要用的胶带，然后其他的就是一些小零食啦，就自己想吃的小零食。对，这台是刚刚在大创买的，买了这个红豆泥红豆粒罐头，因为我们家还有很多那个麻吉，所以想做红豆麻吉汤。对，就是那个日文的叫 Zenzai， 对。然后还有小罐的麻油跟蜂蜜，对，那这个超好吃的，就是这个以前我红的那个雷声巧克力，然后它里面是包这叫什么柿的种，就是甜甜咸咸的，我还蛮喜欢的，因为四个一百，所以就买四个。然后一些调味料，今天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还买了，刚去药妆店买了宝宝用的奶粉，刚好有打折，就买了。就这样子，超方便的耶！它上面已经是尖尖的感觉，比较好倒。
好，老公在我们现在我们家现在是餐桌是没有椅子的，然后老公现在正在煮 IKEA 的餐桌椅。现在是6:15，刚刚在沙发休息一下。对，然后因为这个早上的碗盘都还没有洗，然后因为现在就是只有这个地方可以煮饭，所以还蛮小的。然后这边的话垃圾桶终于来了，然后这边之后呢会在就是我们会在自己做一张桌子，然后到时候就是洗碗槽就可以搬来这边，然后煮饭的位置也会变大，然后之后在餐桌这边也会再多一个就是料理台。对，这样子整个会更舒服一点。现在的话就是做饭比较困难，就只能在这个小小的地方这样子。好，这是今天的晚餐，要做一个蜜汁小鸡腿。是我生日，然后我们也要特别去哪里。对，然后老公就今天的晚餐是老公准备，他应该没问题吧，他平常完全不煮饭。大丈夫？口味的苏打饼。孕妇的日常就是一直吃，这超好吃的麻辣口味。もしくいレモンを。まあ別になんか大丈夫。
就是上次邻居送给我们的柠檬，就是没有农药的。他在调沙拉酱。沙拉酱完成，老公帮我准备的圣诞不是圣诞生日晚餐是牛排跟沙拉，老公的是鸡腿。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。ですね、ちょっと妊娠中ですか。乾杯。啊，真的超嫩的耶。你天不冷啊。ありがとう。